青岛这个天气，一到周末就起大风。你看今天风又不小，又来到了团庄水库。你看西岸、河南岸没人钓，一个人没有。还是选老位置吧。这是上个礼拜我钓的时候，有风浪太大，我摆的石头，还在这里钓吧。今天呢，还是用个7.2的小综合，1.5号的战神线组。上次呢用它钓了不少，这次还用它钓。0.8号的子线，0.5号紫电新华东钓钩。浮漂呢来自米吉江湖的龙板硬尾4号漂，10千3.1克。你看这个水让风浪刮得有点浑，饵料的味型必须要大一点，还是用黑毛背猫吧。这是2份白猫，1份黑猫。静止10分钟，让饵料充分吸收。饵料也开好了，先不打窝，抽几根试试。OK，2004年第一游。你看，这个天气钓鱼还嫌风大。你看我们的战士在那游泳呢。看看这么大的风，在水库里游泳呢，看厉害吧？现在风浪小了，打点窝，还是用老坛天数玉米加的牛基颗粒。今天的风呢确实有点大，你看我连薄的这个羽绒袄都穿上了，有点冷。这一会儿呢，这个风浪虽然小了一点，但是呢风还是不小。我觉得今天的鱼情呢会出现2个极端。第一，如果晚上停风的话，夜里的鱼口会不错；如果晚上不停风，那今天肯定就歇菜了。现在的风比刚才来的时候要小的很多。我觉得晚上停风的几率会大一些。天马上黑了，钓了1个多小时，到目前呢还没见着口，所以呢我又加了一根6.3米的浮膜成功小综合，钓近一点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看看像条大板鲫怎么样？漂亮吧？这个。看看，下货。小鲫鱼一尾，哎，这也不深啊。哎，上来了，大鲫鱼还是鲫鱼和鲫鱼？可以，挺好挺好，哎，上鱼了，上鱼了。上条大鲤鱼，不钓了，马上9点了。底下一群小鱼，背条子倒不闹，但是呢都是小黄皮，钩饵可以顺利下到底，但是一会儿慢慢就给拖起来了。旁边2个钓友都让小鱼给闹走了，咱也收竿吧。好，看看鱼货。钓了1条鲤鱼，钓了10几条大板鲫。